迄个深山哪来的暗暝，清冷的神秘月光，穿过树影，照伫小鬼湖边。伫踮皱皱、大马蒙雾的山林深处，忽然间透出一阵异常肃穆的脚步声。白茫茫的蒙雾豆豆啊散开，来的竟然毋是人类，是山猪，是水鹿，一列搁一列，点点对着队伍，看看行过来。因拍着闪闪烁烁的琉璃珠，神圣的刀湖甲槟榔，这就是来自鬼湖主人的品类，彰显尊贵荣耀的琉璃珠，身在生命传承的刀湖，以及作为婚姻契约神圣信物的槟榔。一支百手队伍，谨慎捧着这款贵重的旧礼，安放伫头目门骹口的外埕，对甲亲像一座小山。头目看着，惊吓搁烦恼，讲：这款成绩，我就知影，迄个少年家果然毋是凡人。主人啊，伊竟然是神圣的霸王蛇王，人甲蛇要安怎结亲？这敢是查某囝的运命？部落内底乱吵吵，人心惶惶，甚至有人抄家伙，准备要吃命。拄啊，这个时阵，天色大变，一阵雷公四拿，直直拍向部落。无几个，煞互一道对深山林内射出来的温柔光线，轻轻啊荡落来。迄是蛇王守护部落的力量。现场的族人雄雄点起，毋敢相信家己看到的这一幕。别人高兴伫众目睽睽之下行出来，面色凝重，一步一步行到迄堆像山同款的品类面前。别人讲：“阿爸，大家毋免惊，伊毋是恶人，伊的心肝比咱人更加温柔。我永远会记得，迄天伫小鬼湖边，伊的笑声内底的孤单。阿爸、阿母，
伊是真心对待我。虽然我知影伊毋是凡人，毋过我甘愿跟伊行。